定要到。A3 AM。导航也可以啊，你把导航关掉也可以。放音乐就好。有在落雨咪呢？没有。你的头前下呢？因为我喷的。那你要播的话，按 FM。你要听 FM 吗？也可以啊，看你。你要听什么？到那个交警了吧？跟那个就塞在路中间了，这就是不 OK 的。照理说中间是不能停的。我上次验车，有人说开灯卡，哈哈。哦，对。塞着那个人就转不过去了。那绿灯应该是可以走。大家都知道明天有台风啊。有没有可能是被卡在那个路口？你说那个交警那个路口？等过那个路口看会顺一点，不然就换条路走。他刚刚不是叫你走别条？这个想把他车就他左转的，好不好？左转哦。可以左转吗？不能左转。那个是不能左转吗？货车吗？不知道。货车不能左转，小车可以转。对，现在要左转也蛮难的。刚刚顶什么？就应该要左转。顶山哦。可以左转接民主。左转不好啦。还是有车祸啊？哦，不厉害哦。雄处世界多言，言多必失，勿使失意而言多必失贪口腹而自伤身体，乖必事事回，勿必多腿多自甘，家道难成家。宁二三九，必受其累，屈自达成。饥可相依，倾听发言，安之非人之真是当忍耐三思因思乡。人言之非我之不是虚凭心爱想，私会无念，受恩莫忘，防止让你有一地得意不在。弟弟在这篇的名字叫什么？朱子家训。家格言。朱子哦。朱子治家格言。哦，朱子治家格言。言多必失啊，难怪你最近都不讲话了。言多必失，不是失地而立兮话。朱子是谁啊？朱子我怎么没有很熟啊？我只知道孔子、孟子、曾子。朱子是哪一个朝代的人啊？他
这技术可以从3年级到6年级一直存活下来。4年级的话，我有记得一点点，叫做糖李白3根真火5根筋，要是男儿读书时，黑白物知行学长，白手班为不是物质，百发百立成糖，就这样。百发百立。保时捷，应该视线算还不错。现在还不错。好，现在是需要开灯啊。我已经开了呢，还是那么暗。没有，只是问一下。那你还会背什么其他的吗？还有什么可以听的？你会背《三字经》吗？会啊，记得。还是会背《弟子规》吗？慈禧永治皇帝号张皇居上使唐有虞号二帝相。下有禹，上有汤。应该是看到周文武五福路吧。称三王，下传子家天下4百载，天下正。汤发虾国，号商600载，至纣王周武王首始出，纣800载，最长久。这是《史记》吗？诶周武王800载。他是说七贤右转，纣800载，最长久。七贤右转，中山左转，五福右转。就直接开到五福了。让我看那个影片，他怎么进去？走是什么路啊？那也没说啊。已经那么暗了。它是一个小巷子你怎么知道他要过来？刚刚在卡车要过，还有这个。这条。感觉有点像这条。哎，就是在哪？这里左边。啊，这间较远的，这要比较远的，上面是用走就可以到了。但是新庄好一点。救护车可以闯红灯。对啦，你也要读，你也要读咱遐间，即嘛嘛袂歹啊。三民哦，嗯，三民现在变好了。过去了。这样子是算。啊，五福再转。不然说在哪里？就是你知道哪一条是自强吗？不是很熟啊，然后不知道在哪里附近。这里就是五福。
参观一下它的因为我上次去厕所没有去厕所。我上次也没有去厕所，是我妈跟我弟有去厕所。到底谁会为了去看厕所，然后去百货？有没有比没有啦，它也有别的，就是它的柜位啊什么你的。啊，因弟弟讲，你去了就会觉得，人数偌好偌水的。但我也没去厕所，不知道我弟说的。因为他们2019有花了20亿改装啊。哦，我今天看报纸看到。他意思是这样吧？我也不知道。那就新爵家嘛。对，还是蛮多人的呀，还是很多年轻人。新爵江，我本来想说大家去那个，这是也是很多人这不是一个穿拖鞋百货吗？那个吉野家那一栋。以前的大同百货啊，然后我就说是带烧你掉了啊。已经烧掉了。它本来它以前很高的呢，它就有发生火灾，一点哦，对，就变那么矮了。你说上面烧掉就拆掉，上面留下面吗？可能建筑可能结构有损伤吧，那只能留下来。无啊，这阮人拢听起来电器的哦。重盖的哦。嗯，你看要右转哦，它可以右转是什么意思？他要换车道啊。它是要扒它吗？再下这是4强2路，应该是这里吧？哦，对，自强左转，新田右转，然后这不知道什么东西就左转。因为后面排一堆，都是要去汉神。你觉得是哦？你说自强左转，然后什么右转？新田。自强左转，新田右转，然后往某个地方左转。新田右转，在光明。光明下一条就是新田，新田右转，右转，再左转，下一个路口左转。什么路左转？他没写，没有路名。无名氏路左转。没有路名的路。新田路几巷就对了。没有写几项。我也是很傻眼。现在是不是蹦？哦，说真的很多。好险是你开。猜我会被扒。然后那个左转。这里左转，这里可以转进去吗等一下哦，不是，等一下，这里左转啊？ ？P 耶，那个 P 在前面了。那边是路口，对啊，刚刚那边应该要左转了。那时候 P 在前面了。那个是不是这里面的？是哦，对啊，大家回转。你竟然不相信我的指挥？
我现在是指挥官。他也看回，转，他就是跟着你。他不是啊，他有他问题。对，你在莱尔这人那么富小，真对的可以进去吗？可以啊，莱尔富右转。耍我吧。相信你自己。我要相信你自己。哎你看这个是出口，对不对？你先过。然后，对，是那里要进，你知道吗？刚刚就是在那里进，你不相信我没进来。汽车入口是这里吗？。对，确定吗？你就跟着白色。你看两个车都进去了，你还不敢进吗？真的。这很难吗？啊，伊落来，你这条才细条。从那边进的。对，车牌辨识免取票。 104个位置 ，B7。你要直接下到 B7 啊，我只要到 B7啊。因为其他都满位了，你就直接下到 B7。可是100多个位置也太扯了吧？因为没有人愿意下到 B7啊。哦，很斜的。可是B7是机械车格哎。机械的。对啊，这种 B6以上都是平面车格。机械我是也有停过了，我没停过。好险不是我开的，机械还得了啊！但如果可以停平面就停对，平面。这个有点裸。哎呀，这看有顶管。哎，这真的很困难的哦。对啊，你有在录吗？在录，快吐了。你刚忍耐三思啦。而且不是我开的。是香针烟是非我知不是啊？我觉得我快吐了。快吐了。那个晕车了啊！哦，他一直要到 B7下去，是不是？要求一直转呢，转到我头都快晕了呢。B4，直接到 B4。好了，你现在 B4先。你卖讲你头在晕哦。哦，真的是。有像无？哎，你现在又 B5了。那是谁起来？那是用起来。没有 B2，对，没有。啊，怎么又要下去？我告诉你，没有 B2跟 B3呢。他说到 B7才有位置啊。哎，你看，有人在那边。150啊，你要找一下吗？好。104。好。我们先找找看，你看还是有人在那边找啊。我们先探险一下。先休息一下，等一下就要下去了。你看这么多人在等，有可能。你看很多人都死不要往下，都一直在这边找寻。你看有个那人出来。这样抢赢别人哦。好了，我们绕一圈没有，我们就下去。要把握停机械吗？停在这里干嘛？他要进去。要进去哪？他要进去那个洞里面。他们让我试试。洞有位置吗？洞有车子啊！那是路口。哎呦，他的车感觉很贵哎。哦，特斯拉。哎，他也知道特斯拉，好强哦！不是油。哎，你什么车都知道哎，弟弟。哦，哎，看清楚，给我看。小心哦。有位置吗？没有。大家从这里出来。在路口。不是。你看有人刚刚。哎，这台特斯拉。你看这特斯拉也。这也特斯拉哎，每个都特斯拉。干嘛都不下去听机械？他们这些人。哦，这也是特斯拉哎。好了，不然你哦，这也是特斯拉，是特斯拉哎。哦哟，真的很难哎，不然好了，再下去了，真的。这里的停车。特斯拉，人家都写特斯拉。啊，停车了，哎，你看这个人停，哇塞，直接往右了嘞。哎，这没位，没啦。哇塞，哎，真的。后面有人啦。够难的。好了，我们等下一路，无路啊。对，无路啊。头前拢是车位，无路。我们等一下一路下 B7好了啦。是。看来真的要相信。那这个动线规划，哎，感觉要走嘞，然后顶泰丰，要不要等他们的位？阿妈的位。要走去哪 ？A B C。要走去哪里才有位置？在啦。Come on 的位。看到。你在乌呢？他有看到啊。 Come on 的位。对，那么多人在抢。A B C。
19点位，ITC，哎，这个没有。好啦好啦，就是哎，拢有人咧出出入入的啦。这个不是位置吗，电动车，这无一个，这电动车，这电动的特斯拉专用位。难怪这里那么多特斯拉。妈，哎，你看，他就等到了。啊，好爽啊！功夫不负有心人，你刚刚如果等在那2个人那边，就等到了，进左右不分。停得进去了。你不小瞧人家呢？ 5个，啊，撞到了，撞到了！喂，什么果啦？后面没有车。各安是等你。我这你看这很紧呢，为什么汉神的停车好像不太好停？不太讨厌你技术啊！ 3个字，没位置，位置放刚才弃那吧。要下到最下面了。放弃吧。这个狭窄。 16请小心慢行。我觉得啊，直接 B7了，B7 104，然后都不下去。哎，这都干嘛？哎，他叫你不要走，那边要出来，他叫你不要走。那个车卡在那边的要出来。哦，车来了。哎，不要紧，不要紧。那个人哦，还有把自己卡在里面了。 2号之车哎这个，停车位吗？ 2号。这是停车位的话也太傻眼了吧？这停车位很难出来。哦，也有3号之车哎，临停小型车哎。哦，4号之车哎，没有，等一下1号之车，后面可以谁上吗？逼我？重点他不过去，那他也，你后面有车哦你。看他逼了，要逼他。有鸟还没有鸟还。那我们下去了。不要停这个临停，哎，真的是可以停的，但是我觉得还是不要停那个位置，也是很那位置设计的太诡异了吧。也是很扯，那你居然还可以凹一个位置。胖子就进不去。我觉得我等一下一手滑，这手机哇，就会这那么多车位，不停，不是全部都是机械，还有平面的啊。哎，这平面的占少数哦，哎，全部机械。不然你先绕看有没有这里有没有剩余的平面啊？他把你导向出口，还是你要停这个？他只推第2台， B7一堆指挥啊！天哪！回去指挥。What？然后停这里，叫你，他叫我。不是，你们要下车吗？老人，不是他叫你，他叫你回去。他叫我回去哦。我们是有办法，指挥等下下车的。来了，他刚才是这样过去吗？指挥在你前面。咁会晓停，你感觉要停？艺术，伊算足细微呢。看这里哦，这有人。咱个免先落来，面你们要先下吧，是吗？不然你们不好下。你们要不要先下？哦。嗯，好，那我们那。